黑姐，来吧，祝你们好运。紧张吗？不紧张，完全不紧张。 太轻松了吧！ 星星，看见星星！我好久没坐过缆车了。帮我拍张照吧。来吧，一、二、三。 挺帅的，可以。我感觉颜值一下就回来了。哼，还行吧。就是开始换我油腻。 我就想说，对我挤眉弄眼的干嘛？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！啊！我要喂它。坐，先坐。哎哎。 走快点啊，兄弟，吃吧。张小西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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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睫毛好长啊。 好害怕，感受到了压迫感。给，拿去吃。哼，不吃了，这儿。哎，怎么我一过去就跑了呢？什么意思呢？等会儿啊，你先别动。他过来了，帮我拍张照吧。来吧，二三。 这只好小，Mac Bicaboo， 别动啊！可以，不错，嗯，非常不错，谢谢这位摄影师。你站过去，你跟那个它融为一体。哎，对对对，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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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 ，OK，OK，、okay. okay. 走走走。